看到吗？这个叫什么？我带你们去看看一下。看到这个吗？这个是用来养鸡的。整个山都是我家的玉米。这像牛啊，这条猪像牛啊，黄黄的。回去回去回去，哇，不错不错不错。好像很久了没有回家干活，所以今天我就跟着我的两个妹妹和我妈妈，我们在一起，然后边干活边聊天，这样心情真的特别好。果然只有家乡和家人才会给自己带来的一种特别平安的感觉。然后今天天气很好，然后等我可能中午或者是下午吧，跟着我爸跟我两个弟弟去烤鸡烤鸡肉。哇，从这里看出去了，大家看见吗？这就是他们刚刚做的路，太漂亮了。这搞的好吃是吧？看，哇，好难走啊！好酸啊，小花。酸吗？酸酸，太酸。哎呀，好酸啊！啊，这拐的闷。太凉快了。你们家小的时候，兄弟姐妹会打架吗？我跟小花，我们小的时候因为年龄没有差多少，所以小花跟我一直打架，然后在我旁边的人他们还一直鼓励我们打架。他们有花啦，小小的可爱。这里也有。哇，我妈种好多辣椒，果然是我妈妈，真的是这个世界上最厉害的女人，最勤奋的女人。天哪！啊，这里风景好美啊！戴上这个帽子。说实话，虽然我就是一个大姐，不过我感觉我的两个妹妹她们干活还比我快。我小的时候一直被我爸妈说，哎，你这个人呀，如果不好好上学，你以后回来继续干活，我们猜肯定没人要你的了，你做什么都做得这么慢，哎，我们是你爸妈都替你担心呀。用来钓鱼，好搞笑。现在我爸
在杀鸡，我爸在烤鸡。哦，弄那么轻不？想不对了，想不对了，还才试完。这地头现在是哎呀，我喂了，喂了摘。看我老爸，我出汗。哪里？哪里？来，开不关，我没塞，我没塞。没你没空的。哥，来。在我手上的这个就是香蕉芽，然后像这样的一包是7块人民币。说实话算还是比较贵的，因为在我们这里家庭经济条件不是特别好，所以买像这样的一包还算是挺贵的。然后大家可以看得见这些黑黑，他们是放一些生长兴奋剂，然后这些剂呢可以让这些香蕉芽他们发展得更好更快。我们现在要先把这些香蕉这些剂把它们洗干净。这里是老板，这位是老板。大家好。这位是老板娘。然后那位是我爸爸，这位是一个员工，不用介绍，是我弟弟的，但是他就不用介绍。会看得见这个过程，大家再把这些香蕉洗干净，看一下，大概的你都能有道理。好，然后大家再把这些记忆洗干净。这个过程算还是挺有意思的，给大家看一下，就这样。有香蕉。嗯，好吧，那然后我就可能就带大家去参观一下里面的那个农寨是种什么，是怎么种的。可以，走吧。我现在好热，然后我现在正在一个小农场的，这叫小农场吗？我也不知道。我们种的就是这样的，小小的。现在先把这些香蕉芽它们种下，然后照顾照顾，过一段时间它们会长大，到那个时候就可以把它们拿出去种了。我的表姐们他们种这些香蕉芽也是做生意，现在他们买回来没有那么贵，不过他们种下养一段时间，然后等他们长大了可以卖一个更高的价格，这样的话也能赚了一些不少的钱。不过这个过程一点都不简单，拍了视频感觉好简单呀，不过我们那天种真的好辛苦啊，腰痛死了。回去了。我说实话，今天我们坐了一整天，还是感觉不是一整天，从中午坐到现在，种到现在。不过说实话特别高兴，因为我很久很久没有来回家干活，所以今天回来帮我表姐们种这个香蕉，还是觉得挺开心的。